大家好，我是 Angel。Today we're gonna learn 7 things you can say to show that you care about someone. 我很在乎你。我很在乎你。我很在乎你。我很在乎你，我每天都在想你。我在你身边。我在你身边。我在你身边。没事，我在你身边，一切都会变好的。安静。好好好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的。你不是孤单一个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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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知道你可能觉得你是孤单一个人，但你不是。我真希望你在这里。我确实就在这里。告诉我你的感受。告诉我你的感受。告诉我你的感受。怎么呢？告诉我你的感受。我觉得很郁闷。继续说吧，告诉我你的感受。其实我现在没事了。我不会评判你的。我不会评判你的。我不会评判你的。我30岁了，那又怎样？我就是喜欢蒙奇奇。我不会评判你的。我快40岁了，我也喜欢蒙奇奇。对了，那是我的蒙奇奇，快还给我。别对自己太苛刻了。别对自己太苛刻了。别对自己太苛刻了。我的手写字太难看了。别对自己太苛刻了，没有人是完美的。你需要点空间吗？你需要点空间吗？你需要点空间吗？你需要吃点东西吗？不要。你需要喝点东西吗？不要。哦，你需要点空间吗？非常需要。All right, I hope this is helpful. And if you are interested in using Mandarin to communicate with people, then check out my free email course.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吧。你到底爱不爱我？亲爱的，怎么了？告诉我你的感受。我很在乎你，你不是孤单一个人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的。